我们进到这个呢，你可以先把这个图档找出来。事实上，这个是比较简单的啦，因为它已经拍的就已经很单纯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你要处理，事实上相对比较快。比较难的是像有头发的啦，哦，那种就是比较混杂在一起的毛发的。好像这个都背景很清楚，所以其实你用我们刚刚那种快速选取工具，撸撸撸撸位的话，这个很快。好，那你也可以发现，就是说，像我们刚刚有用那个虚拟摄影棚嘛。像阿俊他们公司也都会有拍东西的那个摄影棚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比较好控制背景，我要去背是不是又比较简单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这个就搭配我们刚刚讲的放大一点。诶，如果你要平移嘞，我已经放的比较大了，我要平移一下怎么办？这样子是一种方法，但是你不要按，忘记键盘上有一个最大那个按键，有没有？按着它有没有变成熟？对不对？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脱衣，好，那我在这边我就点一下，好，笔刷变大变小，还记得快速键是什么吗？接跟录啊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我就这边弄一下弄一下，好，这样，啊，请问这个动怎么办？按住 Alt，我是不是这边滚轮？这里缩小一点，把这里剪掉。啊呢，这样了解了哈，反正细节的部分我们就是你要多留意一下，好，多留意一下。其实说真的，你要把东西选起来，现在已经相对来说越来越简单，好，相对来说越来越简单。需要的是什么？你的细心、耐心，还有追求完美的决心，好吗？今天啊，对不哈？因为现在工具是越做越方便。可是，如果你是那个青青菜菜的，那你就想说，我就随便点一点的青青菜菜的话，这样也不是不行，好，所以还是不 OK，有没有？这样我就大概这样选好了。那么你选好之后，不要忘记我们现在是在背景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要直接拿出来，可以，你可以把它拿出来。那我先讲一下，因为有些时候我可能这个选好之后，我还要选其他地方。你看哦，如果你今天选的这个范围。假设你用笔刷，你在这里刷会不会有作用？你觉得在这边刷会不会有作用？不会，因为你选的范围是在这里。所以如果你要先处理其他地方，你可以把你刚刚辛苦做好的这个选取区，可以把它保留起来。你看一下我们在哪里，可以把它保留在这里。选取跟选取有关的都在上面这个选单。好，选取的选单有没有一个叫储存选取范围？这个时候我会建议各位，其实它的原理是这样的，在这边色板，我把它丢出来，底加，你看哈、哦，我们在选取里面，储存选取范围，你注意一下我的右手边，你看我现在是新增，有没有在色板新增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给它一个名字，选取好了，OK，确定，有没有注意到多一个？它呢，其实色板除了你平常看到红。红色、绿色、蓝色以外，它事实上就是帮我们来保留这些选取范围还有透明度的。那你今天啊，糟糕，不小心这个取消了，有没有？所以你知道我取消是按哪一个快速键的吧？我不小心没了，可不可以叫回来？当然可以啊，有没有回来了？因为我 Ctrl 按着加点这个图就回来了。如果你不要这么快速的，没有关系。你可以来这里选取里面有没有叫载入选取范围？刚刚储存嘛，现在是不是可以把它载入？按一下，他就问你啊，你要叫什么名？因为我刚刚里面只有一个，所以你用这样子进来，这是标准的做法。啊，刚刚那个 Ctrl 按着点这里是比较快的方式，好，比较快的方式。所以这样会不会做储存跟载入了？嘿，这样你就可以把它保留下来，下次你要用的时候就可以随时拿出来。因为我必须跟各位讲。你不可能每次都选一样 你了解吗？我不可能，我每次选绝对会有一点点不一样，不可能跟一模一样哎。好，那所以你必须要透过这样的方式，才能够帮助你不要重新再来一次，因为有时候重新再来就是选不好 因为有时候你花很多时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给各位了解一下。